讲一嘴思念的茶，配一片故乡的话，用上亲的母语激出生活的甜。欢迎收听《故乡生活台语诗》。为何搁水落去？你洗目前，害阮见上面红心稀。你的大心，害阮路边等几暝。不管黄昏也是早起，随时等来安慰家己。逃袂过情海的烟尘，心魂颠来倒去。狂风大雨汹汹起，无讲无答就离开，来将一分一分，一寸一寸，插甲老火老地，极坚强，笑微微，铭记在爱爱情白圆，有梦无梦。为何搁水落去？咱今仔日故乡生活台语诗第108集，欣赏的是家己的韩文老师所写的《为何搁水落去》。顺利去，咱邀请韩文老师来跟咱分享伊创作这首诗的背景，也佮有其中的含义。我写这首诗呢，其实是有故事的啦。有一个查囡仔，雄雄去拄着一个查甫囡仔，伊就感觉讲，对这个查甫囡仔足好印象的。两个熟悉了，伊就不管是拢咧等伊传来互伊啦，若无来，伊就感觉讲，足尔艰苦，所以我就甲伊写这首诗。逃袂过情海的烟尘。这个查囡仔拄着这个查甫囡仔，伊就对伊一见钟情，所以讲伊的家己的心肝内，若像一个足澎湃的情海，伫遐一直甲伊颠条条，伊的心魂颠来倒去，当然，伊的心魂就袂当安定啊。不管是拢咧等来啊，有来伊就足欢喜，足安慰；若无来，伊的心魂袂安定、袂稳定，若像颠来倒去共款。狂风大雨汹汹起，无讲无答就离开。对这个查甫囡仔来讲，只是讲和这个查囡仔熟悉尔，伊无定讲是这个查囡仔单恋啦，对人一见钟情，人无一定爱回应嘛，甲当作那像普通朋友共款嘛。毋过呢，对这查囡仔是足尔痴情，所以讲这个查甫囡仔无讲无答就离开。这个无讲无答，就是讲不言不语嘛，不动声色，拢无讲啥，就来离开。对这查囡仔来讲，那像狂风大雨，甲伊拍甲足尔严重，所以用这个狂风大雨来形容讲，伊的心肝足痛足痛，痛甲若像针，
一直甲伊插甲老火老滴。啊，毋过呢，伊阁是极做种尔坚强，笑眯眯。伫外人的面头前，伊是足坚强，笑眯眯。啊，毋过伫伊的心肝内是咧老火，是咧智慧。铭记在暧昧的情袂圆，先哪讲即个暧昧的情，因为即个查甫囡仔对伊是无感觉，啊，无定即个查甫囡仔嘛是已经有爱人啊，所以也是讲即个查甫囡仔已经有牵手有太太的人，啊，即种那像讲较无正常的爱，所以咱会甲伊讲暧昧的情袂圆，即种当然较无法度讲有啥物圆满的结果嘛。有梦无梦，第一个梦咱用梦想的梦，第二个梦咱用梦的梦，就是讲你有即个美梦。你家己空思梦想，想讲，我有即个人像咧做梦，想讲看有一个美梦。毋过呢，这是无希望的，所以第二个梦用希望的梦，为何搁坠落去？人就苦劝这个查囡仔，毋通搁坠落去啦，毋通搁一直迷落去，就爱赶紧来觉醒。你洗目前，害阮见笑面红心虚。你的大心，害阮路边等归暝。说入去，咱继续邀请韩文老师为咱来讲解这首诗内底一寡特殊的台语文用字。咱讲这个内底有一句词叫做“洗目钱”，洗目钱，其实就是咧洗目尾。洗目尾咱知影嘛，这个洗目尾、洗目钱安怎写？洗就是洗车的洗，洗目钱，这目就是目睭的目，钱，这茄仔钱，的钱，一个土字边，搁一个干燥的干，土部加一个干，就是钱，所以洗目钱就是咧洗目尾，佫有一个词，圆田。什么叫做圆田呢？咱看这个圆甲这个田，拢是密字旁，这密字旁和西亚有关系。西亚是咧创啥？咱有当咧织布啦，还是讲西亚是织布织布要怎样一直缠绕嘛？所以这个圆田有迄个纠缠不清，一直缠绕。无讲无答就离开，无讲无答就是咱华语会讲不言不语，不动声色。这无就是有无的无，无讲这讲就是讲话讲嘛。无答，咱这答是口字边，搁一个元旦的旦。就是讲无讲清楚，无讲任何一句话，就安尼离开。铭记在暧昧的情袂圆，有梦无梦，为何搁坠落去？咱今仔日的故乡生活台语诗，是由文化部影视以及流行音乐产业局补助，韩文老师写诗兼主题讲解，洪昭文吟诗，专门去电台制作，教师主持。非常感谢你的收听，咱后一届再搁继续空中再会。